终于没人敢再说 PS5 是假 4K 了，因为黑神话悟空让 RTX 4090显卡也不能在原生分辨率特效拉满，也得使用平民技术 DLSS， 也就是降低分辨率渲染，这不和 PS5 一样了吗？那什么是特效拉满呢？咱们以新版的黑神话悟空性能测试工具为例，首先分辨率得是 4K 的 3840×2160， 第二那些效果都调成最高影视级，第三重点来了，超采样清晰度选100，也就是 DLAA 而不是 DLSS， 因为 DLAA 是原始分辨率抗锯齿，那个、DLSS 是降低分辨率渲染。第五，全景光线追踪选超高，这么选了之后才是真正的特效拉满。这个设置用4090显卡跑，平均帧也就22帧，而我用4080显卡跑，平均帧只有16帧，这能玩吗？如果想要好好的玩黑神话悟空，帧率最好控制在80-90帧，画面呢也不能太差，最好呢再来个光追。那如何才能做到呢？注意以下几点：第一，高端显卡选 4K 分辨率，中端选 2K， 低端选 1080p。第二 ，DLSS 一定要开，高端显卡开质量档，中端开平衡档，低端开性能档。第三，帧生成最好不要开。第四，开不开光追看个人喜好，如果不开光追，画面像游戏，开了光追更真实。像这些设置不管怎么调整，测试帧率最好能在80帧左右，这样以后在玩的时候遇到帧率波动也会在60帧往上，这样玩的才舒服，才不会掉帧。 PS5 也是一样的，所有的优化工作都是为了帧率稳定，但 PS5 具体是怎么优化的我们玩家不用操作，游戏科学的开发人员他们会帮我们优化好，我们只负责玩就行了。但 PS5 的画面肯定是不如4090或者4080的，毕竟人家一个显卡能买3-5个 PS5 的。另外呢，我们也不要有画面焦虑， DLSS 的质量档和平衡档区别很大吗？在打的时候能看得出来吗？但是开不开光追这事儿就得看人了，毕竟每个人的兴趣点都是不一样的。我做这个视频呢纯属科普，给各位参考。